前打拼的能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好，除了好看的戏剧，我们来听好听的歌哦。台语伤心酒店的原唱者日本歌手吉吉三要在2月来台开唱，为了给歌迷有更多的惊喜，吉吉三特别录了一段恭喜新年的影片，祝贺台湾的听众粉丝新年快乐。恭喜发财啊！我是吉吉三。学中文说贺词，日本歌手吉吉三特地赶在农历春节前录制新年影片，希望所有喜欢他歌曲的台湾观众都能听到。悲しみにも喜びにも磁性唱腔浑厚嗓音，实力派歌手吉吉三唱红不少歌曲，其中台湾观众耳熟能详的《伤心酒店》就是翻唱他的原作。演唱实力不在话下的他，为了2月来台开唱，特地创作一首中日文全新歌曲《我爱你》，以最特别的演出献给台湾歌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我家狗很顾家，只要陌生人经过我家，它就会汪汪。